美国热点话题，解当前最新动态。这里是读解美国头条，我是李志一。当耶伦被问及美国是否面临经济衰退的风险时，他表示并不是完全不可能，并称就业增长将会放缓。不过耶伦也说，我们有健康的经济，庞大的劳动力市场，虽然民众很担忧居高不下的通货膨胀率，但通胀最终会随着时间的推移下降。总统拜登曾在6月表示，美国不会面临经济衰退。耶伦9日在北京的美国驻华大使馆举行新闻发布会，总结此次访华之行。他表示，自己此访与中方高层官员的会晤是直接、实质性和富有成效的，有助于美中更好了解彼此的行动和意图。同时，他再次重申，美国无意与中国经济脱钩，脱钩对两国都是灾难性的。中国财政部副部长廖民就耶伦访华答媒体问表示，此次耶伦访华期间，中美经贸团队举行了长时间坦诚会谈，中方重申了对双边经贸关系的立场，表达了中方关切，讨论了宏观经济及全球挑战议题。总统拜登接受采访时表示，乌克兰还没有为加入北约做好准备。他说，俄乌冲突需要先结束，北约才能考虑让基辅加入。不过拜登表示，虽然讨论乌克兰即将加入北约为时过早，但美国及其北约盟友将继续向乌克兰提供他们需要的安全保障和武器，以结束与俄罗斯的冲突。美国中央司令部9日表示，7日在叙利亚东部进行无人机袭击，击毙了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在叙东部地区的头目乌萨马赫·穆哈吉尔。美方透露没有平民在袭击中丧生，但是没有透露是如何确认被击毙者身份的。由于8日晚间的抽奖活动依然没有出现头奖得主，进球大奖的奖金预计已积累到6.5亿美元，成为史上第9大奖金。一次性领取的现金金额估计为3.283亿美元。社交媒体脸书和 Instagram 母公司 Meta 的首席执行官马克扎克伯格此前在晒家庭照时将孩子们的脸部隐去，这一举动引发了持续多天的讨论，如何更好地保护未成年人免遭网络暴露隐私成为热议话题。